前几天是冬奥会的开幕典礼啊，这是奥林匹克近代历史中第一次没有现场观众的开幕典礼啊，其实是有的啦。弹出弹入和打我一棒。好啊！场内有大约不到950名的，包括15位世界领袖的现场观众，比如说法国总统马克龙代表美国带团的第一夫人 Jill Biden。 但是比起以前每一届的奥林匹克，今年是最少观众的一次。老话一句啦，疫情肆虐嘛，我们也用了这四个字两年了。东京奥林匹克运动会原本是在2020年的事情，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必须展延到2021年。而2021年的那个奥运也迎来很多不赞同举办的原因，是因为日本的疫情举办不下，还有希望避开不必要的传播。那欢迎收看英赛智库啊，四年一次的运动赛事，我们还是要来科普一下，学习一下奥林匹克运动会里头的冷知识吧。奥林匹克五个环环相扣的那个环到底是什么？这个其实是在奥林匹克1913年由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主席、现代奥林匹克运动会的创始人皮埃尔德·顾拜丹他所设计的五环。这五个颜色概括了会员国的所有国旗里头的颜色而选定的。那1979年的时候，国际奥委会出版的奥林匹克评论呢，过后定义为五环象征着五大洲的团结，并希望全世界的运动员以公正的比赛还有维持友好的精神在这个奥运会上面相见啦。在开幕典礼上面看到的五环奥林匹克的那个标志啊，就是有五个由木制成的那个标志呢，其实是取自于从1964年日本第一次的奥运会。那个时候日本奥运会拜托每一个参赛国呢，都从他的国家里头带一棵树的种子来到日本栽种。1964年到我们2021年，经过漫长的岁月，这些种子都已经生长成树啦，然后他们就取材去制作成这五个，就是所谓的那个奥林匹克五环。你看它的意义是多么的深远。Oh my god！那第二就是奥运会的吉祥物。奥运会的吉祥物一般上是主办国最具有代表性的动物来定的。第一个奥运吉祥物是在1968年的法国格勒诺布尔的冬季奥运会出现，在那个时候就被定义成不是官方的奥运吉祥物。1972年慕尼黑的夏季奥运会才出现第一个吉祥物。那今年的冬奥会的吉祥物是叫未来永远狼，它的名字包括了日语中的未来还有头啊，你来投啊，寓意着希望永远有美好的未来。那今年的奥运会的 slogan 就有一点点不一样，从1894年开始设立的，并维持了108年的更快、更高、更强。CTUs, Altius 跟 Fortius 的奥林匹克格言呢，在今年就决定加入了更团结这个讯息，希望给大家知道团队合作比孤军奋战来得更加好。那2021年的东京奥运会开幕的时候，融入了日本著名的长寿电视节目超级变变变，最短短的五分钟里头啊，表演出50个项目的动态图标，涵盖了33个不同的运动项目，致敬了1964年在日本第一次办的奥运会。每一个运动赛事都会有奖牌，打我一棒。好啊！可是你知道吗，在很久以前，体育竞赛中的优胜者奖赏只是一个橄榄树还有桂树编织而成的圈圈，我们叫它桂冠。1895年第一届的奥林匹克运动会的优胜者其实获得的就是桂冠。那后来出现的奖牌虽然是荣耀的代表啊，更具有传播奥林匹克精神、传递友谊、和平、个人成就和能力的证明。那2017年4月1号，冬奥官方宣布启动一个叫东京都奖牌专案的法案啊，将日本人募集他们要淘汰的电子产品，那一直收集到2019年尾啊，总共收到600万只手机，将近8万吨的废弃数位装置，从中提炼到32公斤的金啊，3500公斤的银，还有2200公斤的铜，满足了2020年本来就计划要发放了5000枚奖牌的需求。对，是用来做奖牌用的。
此外，日本人的环保意识真的很强，他们回收的塑料加上海洋塑料垃圾变成颁奖典礼上面的领奖台。那奥运会结束过后呢，这个领奖台会再回收回来做保特瓶。奥运火炬的手把和外壳啊，则是由2011年福岛核灾避难所所用的建筑材料提炼而成的。火炬手的制服呢，则是来自可口可乐收集的再生塑料制造而成的。 Nice。2020年冬奥会有全新的比赛项目，正确来讲说是有五个新增和重新回归的比赛，比如说男性棒球、女性垒球、空手道、运动攀登、滑浪和滑板。棒球是日本的国民运动啦，而空手道据说是最早起源于琉球群岛，也就是现在的冲绳岛 Okinawa。那每一次的奥运最让人想要窥看的是奥运选手村啊，日本东京奥运选手村内毫不起眼的床，听说是冬奥主办单位深藏不露的防疫秘密武器啊，其实不是啦。弹就弹入我，打我一把。好啊！它其实是环保还有永续思维下的产物。早在2019年、2020年的时候，就已经有媒体报道说这些厚纸板床的新闻，当时也从未提及这些厚纸板床的目的是要用来防疫。美国媒体 Forbes 福布斯在报道中表示，这18000组的厚纸板床还有它的寝具，在奥运结束后都会被回收。厚纸板床会再制造成再生纸的产品，还有以聚乙烯为原料生产的那个寝具呢，也会被加工成为其他的塑料产品。据说这是奥运史上第一次，所有的床、所有的寝具几乎都是由可再生资源制成的。寝具厂商艾伟福 （Airweave） 随后就出面表示啊，他说这个2.1公尺的厚纸板通通都经过测试，最高可以承重达200公斤，足以支撑奥运选手的重量，两个人啊。所以说要避开选手发生性关系，不可能啊，除非是时间管理大师。但如果讲到防疫啊，我们也必须要接受一个事实，在冬奥会里头啊，其实非常难做到的，选手们的距离都非常靠近。据 BBC 报道啊，选手村里头已经出现了确诊案例，他们都在自我隔离。那我们希望大家不要讽刺或者不要去诋毁啦，给予众选手一些祝福吧。讲到奥林匹克生活，冬奥会原定计划是在2020年3月12号到7月24号举办圣火传递接力。3月12号就开始在奥林匹克点火了，一直传到日本，那是因为病毒的关系，所以就没有办法举行了。那这一次奥运火炬传递的主导理念是叫 Hope Lights Our Way， 主要是相互支持、相互接受、相互鼓舞的想法，将人民呢全部团结起来。那这一次的圣火也被视作为2011年在东日本大震灾影响严重地区所带来的希望还有勇气，他把它命名为复兴之火。相传在古代奥林匹克运动会举办地奥林匹亚，圣火一直在赫斯提女神祭坛前面的城市公共会堂中静静的燃烧，也就是一直在烧着。这里的圣火同样是通过使用凹面镜汇聚阳光采集而成，它还被作为火种去点燃其他神圣场所的圣火。那古希腊人呢，在宙斯和赫拉神庙之前呢，举行圣火采集仪式，以显示对神的敬意啦，并在仪式上向诸神献上很多不同的贡品。那今年那个神庙已经不复存在了，但是现在奥运会火炬接力取火仪式啊，依然维续着这样的古代传统。那今年的闭幕典礼上面，我们就看到日本文化表演啦，舞乐做艺术表演，一种武士结合舞蹈的表演。还有能乐，能乐包括能和狂言两个方面，是世界上最古老的表演艺术之一，被日本政府认定为非物质文化遗产。你看不懂并不代表没有艺术价值的，所以在这里就是想说，有些网民如果你不懂，你就去上网找资料去研究一下，以期你在那边当选民啦。最后来谈一下马来西亚运动选手代表开幕服装，首先就是英俊潇洒美丽。马来西亚代表团所穿的服装其实是出自于沙亚南马拉工艺大学 Mara UiTM 沙朗美术及艺术学院，设计以经典人物夯多为灵感，颜色当然是取自于我们马来西亚国旗的加洛格米拉。以上就是让你在观看奥林匹克运动会赛事之前可以学习到的一些冷知识。这里想要跟马来西亚的每一个运动选手前去奥林匹克运动会征战的我们的马来西亚选手说一声加油。我还是要跟选手们说一声，虽然我们积极要去
找到金牌，把金牌赢回来。但是最主要是大家要照顾自己的身体健康，如果真的不幸染疫的话，要好好休息照顾自己，我们支持你。喜欢今天这一集影片的每一个你啊，记得要留言、按赞、分享出去，给更多人去学习到奥林匹克运动会的一些的知识。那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的话，记得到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去订阅我们，然后也要打开小铃铛，好让我们在下一集影片的时候第一时间通知你。我们下一期再见，谢谢你观赏今天我们的奥林匹克特辑，拜拜。每逢星期三及六准时上载最新整理内容，为你准时送上你意想不到的小知识。